Hi, 大家好 ，I'm Allison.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If you like my video, please subscribe and leave the thumbs up. And don't forget to check out the description below. There have the material and the flashcard for this story. Are you ready for the listening practice? Every week, 就是星期六和星期日，因为这两天不用工作，可以做很多有意思的事情。去年秋天的一个星期六，我起床起得很早，因为我要和我的朋友去城市旁边的山上。我们先坐地铁到了火车站，在火车站买了票以后，我们在火车站旁边的麦当劳吃了早饭。9:30，我们坐上了火车。从我们的城市到那里，坐火车要40分钟。下了火车，我们坐公交车到了山脚下，然后开始爬山。山上的空气很新鲜，风景也很漂亮。我们在山上一边走，一边捡栗子。我们还带了一些吃的，所以中午的时候我们就找了一个地方坐下吃东西。到了下午3:00多，我们太累了，就坐车回家了。星期日，有的时候，我喜欢自己在家休息，收拾屋子，或者叫朋友来我家看电影，喝下午茶。有的时候，我也会和我的朋友一起出门逛逛街，或者去逛博物馆。如果我们在外面，
那晚上一定会一起吃饭。我和我的朋友最喜欢吃火锅。你的周末会做什么呢？